双屏幕自带音效3旋钮，大家觉得小呆虫 GK104 Pro 如何呢？在我个人看来，它的特点就是极度的差异化。我入手的是旗舰版量子机甲2号路比，它的主色调是小黑紫，机甲风渐变色加上侧刻，键盘外观拥有很强的产品辨识度，独特的双屏配置，一个屏幕显示日期、时间和使用状态。另外一个2寸彩屏在保留类似功能的同时，还支持 GIF 图的自定义显示，能做到很强的定制化。不过传图需要卸下来用独立驱动传输，而且速度稍慢。当然，人总会追求现实，所以彩色屏幕和上方的金属旋钮都是可以拆卸的，安装上额外的增补轴体和键帽，配合驱动自定义按键功能，可以将按键回归经典。轴体我入手的是环诺抹茶拿铁轴，参数如上，整体够 HiFi 也够顺滑，用料扎实承润，结合着独特的 Top Gasket 结构，相对于友商的软弹手感，GK104 Pro 是柔中带刚的那一档，干脆利落，如机甲般英姿飒爽。而且轴体本身是下灯位，结合着侧刻的 PPT 键帽，让灯光不再是憋在键帽里，而是绚丽多彩。驱动中多达167种以上的灯效库，是喜欢玩灯用户的福音。侧刻带灯也好辨认字符，8000毫安时的电池相对也够用。这么有特色的产品，先别急着下单。现在品牌方为了给产品开路，特地拿出一批小呆虫 GK104 Pro 出来，给大家试用体验。产品好不好，直接到手就知道。申请体验的链接我给大家放在评论区置顶了，链接还在，说明库存还没抢空，没有特殊门槛，先到先得，赶紧拉上你的朋友一起试试。计算器功能让我达成了用计算机时使用计算机的成就，一键切换带语音提示和加减乘除还是很有趣的，但是计算结果不能播报，很可惜。分裂空格也很好用啊，像我这种非标准指法，其实我99%的情况下都是左手按空格，所以右侧的空格我改成了下页键，对打字速度的提升还是很明显的。当然，它同样可以更换卫星轴和空格键，变为经典。另外，侧面是它的3模连接切换键和 2.4G 收纳仓。得益于 8K 低延时主板，它在无线使用时体验也很不错。不过，3模连接的切换键没有指示字符。综合来讲，小呆虫 GK104 Pro 算是目前键圈的一股清流，在互卷的同时，它还拿出了差异化。我觉得这才是客制化键盘更好用、更有趣。爱开箱，爱数码，更爱魔幻世界。我是九湾沧海，我们下期再见。